嘿呦，各位支持阿凯鞋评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准时的来到阿凯鞋评啊！阿凯好久没有拍鞋评，最近真的这个暑假实在是太忙了。那今天要拍摄的这一双鞋呢，在开始之前要特别必须要让我们亮鱼体育的赵店长，我还记得暑假一开始呢，赵店长有来澎湖拜码头啊，特别来跟我聊到说，阿凯，我们8、9月份即将要上市一双匹克闪电啊，也就是 Louis Williams 路威，刚好我有这件球衣，有没有？18、19的最佳第6人，他的球鞋问我有没有兴趣啊？当然是有兴趣啊，所以在8月底的尾声赵店长就特别寄了这一双鞋给我。那这一双鞋在我实测过后，就来拍鞋评给大家看。首先来看过来。匹克这个是比较属于匹克的，算是一般的运动鞋的鞋盒，它比较没有所谓的球星包装或者是特别的设计。虽然说我们都知道这一双鞋是给 Louis Williams 的，但是它可能只是一个 P， 因为毕竟这一双鞋并不是叫路威一代或什么陆长老一代，它是叫什么呢？闪电2019闪电过去呢 ，Tony Parker 也有穿过。那这个系列一直是匹克一直以来的一个算是团队系列，有一点类似 Nike 的 Hyper Dunk 或者是李宁的预帅系列，它就是一直持续。那代表这一双鞋呢是被所有喜欢打球人所喜爱的。那这双鞋什么尺寸？46换算呢，大概就是我们的 US 12号。不过呢，这一双鞋我特别建议要小半码去买，小半号去买哦。打开，衬子一样是匹克这种。带 logo 的，打开 ，Oh man！ 来，我们先把鞋子拿出来哦。来，唔对，就是这双啊，路威的闪电2019。那这一双鞋呢，有一个特别之处，就是它的鞋带系统呢是用这种官方所谓的快系式鞋带，所以你一拉呢，全部都可以联动。不过呢，在穿这双鞋的过程中呢，鞋带反而不是，我觉得啦，不是最主要的包覆性来源，而是它的所谓的一体式鞋身。你们可以看到，如果我把鞋带松掉，其实你就算套进去之后，你也不会掉鞋，因为它的整个鞋舌跟鞋面是包起来的一个状态哦。所以在你运动穿着的时候，鞋带只是起到一个辅助。所以我在猜，为什么他会把鞋带设计成这种很快速可以拉的。因为鞋带给你的辅助并不是太大，它本身的脚背的包覆性就已经还蛮不错，因为它是一体式的。那上面呢，用这种很像，那个 LeBron 16代那种 Battle Knee 的感觉，有那种凸起的纹路，可以增加你鞋带绑起来之后对于脚背的压迫，不至于到那么的不舒服。这一点我觉得蛮不错的，蛮喜欢的。但是如果你一开始是属于脚背厚的朋友，或者脚背比较高的同学们，你穿这双会有一点辛苦。因为我的脚，我觉得我是属于脚背稍微略高一点，穿这双呢还勉强，所以绷就可以进去了。但是如果你脚背太高的人，可能就要真的去试试看去亮鱼体育，或者是来我们 Y 纳运动。我们 Y 纳运动目前也有贩售这一款鞋你也可以来试试看。Peak 的 logo 在这里，鞋舌。来到鞋面这边，它全部呢是给你这种所谓的合成式鞋面，也就是呢热熔加上大脚趾有一个保护，有没有？然后这里写着。这应该是路23，跟它的球衣背号一样，23号有保护大拇指的作用。那整体呢，就是一个类似一体织的鞋面。再来到后方有一个 Peak 的 logo， 那稳定片也是绝对没在少的，因为毕竟这是一双很专业的球鞋，后面捏起来是挺硬的所以脚跟保护还不错。然后后面呢就有路威的写的字样跟路威的个人的 logo， 非常好看。在前面一个 Peak。再来到中底呢是它这一双鞋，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地方这双鞋的中底采用 P Movie 也就是之前在 Dwight Howard 魔兽，虽然他现在好像准备要去湖人队了已经没有跟匹克有合约了，但是呢，这个材质在过去的 Dwight Howard 的 Peak 系列有用过。那踩起来呢，当我一开始因为我没穿过 Dwight Howard 系列，所以我一踏上去一踩下去。我没有感觉到多震惊或者是多压抑的脚感，因为之前人家说这个材质还不错，但是我并没有太压抑。但是我一踩下去，一用力蹬地，我就想，没错，这个材质对了因为有的鞋子呢，可能
标榜什么 Boost 啊，标榜什么一大堆有的没的，没错，穿起来脚感很华丽，或者是一开始踩起来很软很软，没错。但是在实战中呢，我们往往不需要到这么柔软的科技，我们反而需要有一点带点 Q 劲，或者是人家讲所谓的韧性。那这个 P-Movie 我应该没讲错，给我的脚感就是加强版的，像是 Nike 加强版 Luna Long， 踩起来非常的扎实，而且具有弹性。所以呢，我猜啊，就算你是体重重，像我这样的球员，体重比较重，踩这个缓震材质绝对也是不成问题的。我觉得非常非常棒。这是它的一个中底缓震材质，而且前后全脚掌通通都是，踩起来我觉得还蛮扎实的。再来到它的外侧这块防侧翻有没有？通常呢鞋子会做一个鲨鱼鳍，但是这一双并没有做出太明显的鲨鱼鳍。但是呢，它把这个橡胶材质上包，你看到这里哦，你实际的脚大概就是落在这个白边的部分，所以你的脚有一部分会被这样扣在里面。好，这是它的防侧翻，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在你做变向的时候，不至于让脚整个翻出去，这一点不错。但是有一个小小的缺点，跟Peak 的 Tony Parker 6代一样，它的中足抗扭片我觉得是比较不足的，比较容易被扭，因为它的弯曲点呢太靠近中段了，它比较应该是要前半段弯折才对，但是它弯起来是在中半段，我不知道是不是它的抗扭片比较小。或者是抗扭片呢，可能省略，我不知道，因为我没有拆解图。但是呢，如果你是作为日常打球，甚至我们是一般的消费者、一般的球友，不是打什么 SBL 等级，不是打什么 UBA、HBL 这种鞋，绝对很够你用了，绝对够你用了啊！因为我们不是 NBA 等级的。再来到鞋底，鞋底呢，我觉得这样看上去，一开始呢，我真的是无法形容它的纹路是什么。那我觉得感觉看起来有点像头脑的感觉，那种脑把那种动物的脑剖开的那种图案。这种图案呢，应该是所谓的珊瑚纹啊。那这个图案带来的效果就是全方位的抓地，它并没有偏向哪一个，譬如说直向或侧向抓地比较好，它反而是比较全方位的。好，然后加上它前面呢还做了一些小切割，在你弯折的时候啊，左右像这里切割。这里切割，踩起来会非常的顺畅。那加上它的抗扭片呢，并不是做的很硬啊，所以你在不管是切入啊，或者是做一些横移的时候呢，其实你的脚动作是蛮流畅的，我觉得非常好。这是这一双鞋给我带来的感觉。那刚刚忘了补充，你看这里还有一个闪电 logo， 代表这双鞋是 Peak 的闪电2019。那在另外一只脚呢，我们刚刚这里看它鞋舌啊是 Peak， 另外一边呢，这个呢就是他们 Peak 为 Lou Williams 设计的一个小公仔的 logo， 还蛮帅的，上面写着，上面画着一个篮球，然后23代表路威的一个背号，然后一个 Q 版的，非常好看。那整双鞋呢就是这个样子。然后特别要讲的是呢，它鞋身它叫闪电，所以它特别在这里，大家看一下这个像闪电的纹路，它可是会虽焰反光的，所以你就算是晚上打球或者是穿着它走在路上，只要对面有什么光啊，或者有人开闪光，一照下去，这双鞋可是会爆闪的哦，算是别有巧思的一个小设计，那也刚好符合它叫做闪电的一个特性哦。那这双鞋呢本身价格不高，它定价3500块，在台湾 Peak 的定价是3500块。当然你可以用更多的折扣来入手这一双鞋。那我比较推荐的，就像是一般的学生族群啊，或者是一些爱打球的人，我觉得都可以来尝试看这一双匹克的闪电，因为它并不会给你带来太多负担，而且它是一双没什么个性的球鞋，也就是说任何人穿它好像都可以轻松驾驭。那比较不推荐就是你打那种很剧烈到不行的那种要变丝袜的那种比赛，因为它本身抗扭性相对差一点。但是呢，如果你只是打运动啊，或者是班级篮球啊，或者是校队练习啊，这一双鞋绝对是非常符合你所谓日常的需求，甚至你要拿它来当休闲鞋穿搭，我觉得是完全一点问题都没有的。因为它本身的外形呢，并不会觉得好像很无聊或怎样，毕竟它还有虽焰反光的效果，觉得非常棒。那这里呢也是蛮推荐这一双鞋给喜欢打球的人。那最后呢，
还是要特别感谢，必须要到亮宇体育赵店长特别寄了这一双鞋来给阿凯测评一下，这是蛮不错的。继 Tony Parker 6代之后，这双鞋呢应该还是会我日常练球会蛮常穿的一双鞋。在这里推荐给大家。那这双鞋哪里买得到呢？台湾就只有2个地方，一个就是亮宇体育，一个就是澎湖的 Y 纳运动。我们跟亮宇也是有合作的哦，也是可以在 Y 纳运动购买到这一双鞋的。OK， 那今天就很简短的为各位鞋迷这一双 Pick 路威 Williams 的闪电2019，希望你会喜欢。如果你觉得讲不好，请帮我多做补充。如果你觉得不错呢，也请不吝啬的帮我分享哦。这里是阿凯鞋兵，我们下次见 ，See you next time，Goodbye。